这葫芦声咋这么大呢？跟杀猪似的。起来，让你们看看我的绝活，都麻了点。快！管用吗？这招不是。死了？不知道。只有出的气儿没进的气儿了。那就没死呗。啊，对。三妹，我是你爹，我们原本生活在一个富足的大家庭里。爹很疼你，哥哥们也很疼你。你是我们的掌上明珠，是我们的小可爱，我们大家都很疼你。好棒，三妹好棒！饶命！好棒，三妹好棒！